微 cook， 我是西瓜。我们今天要切青椒哦。好，我现在刚已经切完了，我现在要把它打开了。剩啊，这个也要可以，这个可以吃吗？好，有没有觉得青椒很可爱？很凶。一个。等一下要把籽挖掉。现在要把籽挖掉。发现这三个很像青椒三兄弟。我现在要把籽挖掉了。这样的。切一小块的吧。一小。我这里要用毛毛啤酒喝，太安静了，我来喝一下哦。3。哎呀，太冰了。今天，那我们等一下中午要吃的。一起。
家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切好了，这些是我们等一下中午要吃的，然后大块是我们3个一起吃的。好了，然后这些。这些都是我切的，我们等一下要把这个煮完，然后妈妈煮饭之后我就可以吃了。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哟，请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